复业第一天，一个个穿着火辣、露出修长美腿的酒店小姐门口排排站，准备上工。要进门得先核对身份，还要出示疫苗黄卡，程序一大堆，等大家甘之如饴。会不会觉得这样上班有点麻烦？台北有陪侍的业者16号凌晨准时开工，但台中却还在等。一二岁大家拢有得啦，啊啥啦，甲拖到天嘛，啊，阮已经万人。台中硬生生就比别的县市玩了一天，市府16号上午才陆续核发，全市有陪侍的业者总共39家，部分因为文件缺漏、疫苗没完整接种，暂时无法复业。目前通过申请的是29家。我们也是人民，我们也是公民，一等就是6个月，没有完全没有任何的收入，再没有任何工作。准备复业的29家当中，其中也包含指标性酒店金钱豹，业者也贴出营业时间，有陪侍的楼层1、2楼晚上7点准时开门，4楼则是8点营业。因为有的店家相对倒闭了，他们要选择店家也要看有没有这个职位给他们来服务。当然很高兴啊，能够赶快赚钱啊，大家都到处跟人家借钱，真的没有办法生活了。6个月没收入，终于挨到解封，女陪侍酒店小姐开始积极应征找班上赚钱求生存。记者台北台中综合报道。